舅子嫁女儿，歌词台语。这周鸿明医师是中国历史上伟人周敦颐理学家周敦颐，宋朝理学家周敦颐的后代子孙在台南麻豆做中医师优秀，还会做国台语歌词。做了5000多首歌好厉害还得到很多奖优秀。又是医师，又是记者，又是写歌词的，还会发明那个3合1枕头嘞，比较厉害做了5000多首的歌这厉害有些歌星唱的歌就是他做的歌词，那叫做怜惜工作室。怜惜就是中国历史上宋朝的周敦颐，周怜惜。理学家周敦颐，有太极图说那个周敦颐。联络官民那个怜惜就是周敦颐，洛就是洛阳的张载，官才是张载啦，洛是洛阳的陈浩陈宇嘛，民就是福建的朱熹，南宋福建的朱熹，联络官民有北宋南宋理学家连了周怜惜周敦颐。洛就是洛阳的陈浩陈宇2陈，官就是张载，民就是福建的朱熹。那你这一位周医师是宋朝理学家周敦颐的后代子孙著作有《太极图说》的周敦颐。周敦颐爱莲说，念过的文章叫《爱莲说》。人生的喜事重要还要得孔孟圣道三宝心法，超脱6道生死轮回之苦